大家好，我叫蜗牛，是世界上牙齿最多的动物。蜗牛一般生活在比较潮湿的地方，在植物丛中躲避太阳直晒。一般蜗牛以植物叶和嫩芽为食。了解了蜗牛，我们上教程。取下头部和身子，慢慢爬，慢慢爬，慢慢爬。为什么你呀不着急回家？急什么？急什么？慢慢爬，慢慢爬。将带有粘渍的地方粘贴双面胶，到哪都是沿虚线折好。小蜗牛慢慢爬，慢慢爬，将折好的身子依次粘合。为什么你呀不着急回家？急什么？急什么？慢慢爬，慢慢爬，屋子就在我背上，到哪儿都是家。将带粘渍的地方粘贴双面胶，沿虚线折好，将头部粘贴在身子上。立体蜗牛就完成了，下次制作乌龟。